所周知，唐门的丹氏重者必亡。可是你知道唐门丹氏继承的整个过程是什么样吗？原来继承丹氏过程并不是大不了一死而已，而是要旁观之人目不转睛地观看完整个过程，哪怕继承之人因继承失败落得痛不欲生，也不允许给予丝毫的帮忙，直至继承之人最后惨死在自己的面前。可这么做到底是因为什么呢？而随着唐妙心修炼丹氏进入了炼气的阶段，他额头上的行气脉络就浓缩成了一个气团。可随着接下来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他的身上却没有了丝毫的变化。直到时间过去了良久，他才缓缓地睁开了双眼，就听他淡淡地开口说道：张望、秋山，还有唐门的诸位们，唐门以后可就要看你们的了呀。而随着他的话音落下，他额头上的气团也霎时间碎裂了开来。听到唐妙星的这番话，唐星、唐秋山以及张望同时低下了头，因为唐妙星额头上气团的碎裂以及他刚刚说的这番话，正是在向众人宣告他修炼丹氏失败了。而修炼丹氏失败就预示了唐妙星的命不久矣。这时唐妙星则是紧紧地咬住了自己的嘴唇，而他的鼻腔里则是不停地发出着急促的喘息之声。由此可见，唐妙星此时正经历着炼气失败后所带来的非人的痛苦。看到这一幕，所有内门弟子们都缓缓动身，走到了他的身前，然后便盘膝坐了下来。对于他们来说，亲眼见证丹氏继承者失败的身影，是他们对门长也是对这位继承者的尊重。而张望的选择更加直接，他扑通一声就跪在了唐妙星的身边。站在旁边的陶陶见张望下了跪，便立马轻咳了一声，然后就带头跪了下去。看到这一幕，其他的外门弟子们也没有丝毫的迟疑，也纷纷跪在了原地。而围观的张楚岚见到这番阵势，立即就明白是丹氏的继承出现了问题，于是他便开口问向了张望：张望前辈，我们是不是要回避一下呀？可张望却怒声回道：你们谁都不许离开，必须在这里看着，这是门长的意思。之前你们所做的一切，门长都已经跟你们一笔勾销了，但如果你们现在要是胆敢离开，违背了他让你们亲眼见证继承丹氏仪式的意志，那么虽说我还是会放你们下山，但是从此之后你们就是我们整个唐门的敌人了，而咱们之间也只会有一个办法解决，那就是不死不休。而张望这边话刚说完，场中的唐妙星就有些撑不住了，因为他的表情看上去简直是痛苦至极，然而他却没有发出一点声音，只是不住地咬着牙大口喘息着。持续了片刻之后，他就又强撑着摆正了坐姿，就见他先是强撑着身体，浑身颤抖地用手揉了揉头，而随着身体上冷汗的层层往外冒，他更是把牙齿咬得咯咯作响。可是最后他终于还是忍不住地大喊出了声音，接着他便不停地挥舞着手臂嘶吼了起来。叫了几声之后，唐妙星便在地上浑身抽搐着，恳求起了在场的众人帮帮自己。可看到这一幕的唐门弟子们虽说个个面色复杂，但却没有一人肯上前帮忙。这时唐妙星爬到了张望的身前，恳求起了张望帮帮自己，可张望却没有丝毫帮忙的意思，只是面色阴沉地看着他。见求助张望无果，唐妙星又转而求起了全信的这帮人。可在这种时候，根本没有人能下得了这个手，丁导安不敢，张楚岚和张灵玉他们更是不敢，所以他们只能围观，只能在心里默默祝福唐妙星，希望他能尽早摆脱这非人的折磨。而唐妙星见祈求无望，就慢慢地爬向了张望，他仍把希望寄托在张望身上，但张望见师兄如此，除了感到痛苦之外，又能做得了什么呢？可就在这时，跪在地上的唐婷婷终于是忍无可忍，下一秒他便哇哇大叫着冲向了唐妙星，可唐瑶却及时出手，猛地一把就把他给按在了地上。趴在地上的唐婷婷让唐瑶放开自己，他说自己会解毒，就让他去帮帮老爷子吧。然而唐瑶却质问道：如果丹氏的毒有得解，那还需要传承吗？唐婷婷闻言辩驳道：就算解不了毒，也得让老爷子走得体面一点啊，无论什么方法至少帮他一把。但唐瑶却告诉唐婷婷：千万别侮辱了门长，你就在这里给我看着，而且还要目不转睛地看着，只有这样才是对门长最大的尊重。因为英杰和关海以及所有继承丹氏的前辈，他们都是这么过来的，而我们所要做的就是亲眼目睹他们继承的整个过程，无论成功还是失败，这都算是继承仪式的一部分。也正是因为继承丹氏的场面太令人难以接受，所以之前这个过程都是秘而不宣的，但是门长他却选择了让唐星前辈来完成开放这整个过程的任务，而这也正是他本人在卸下一切之后所选择为唐门做的最后一件事，那就是要么成功的继承丹氏，要么就让所有人来共同见证完整的继承仪式。也就是说，门长用他的生命来开放了唐门这最后的隐秘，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看着就行了，甚至任何的一幕都不要错过，而这也才是我们对门长这种行为最大的尊重。听完了唐瑶的这一番话之后，唐婷婷只能打消了上前帮忙的举动，而她现在所能做的也就仅剩下了一边看着不远处痛苦挣扎的唐妙星，一边的哇哇大叫着痛哭流涕。就这样，直到唐妙星发出了他这一生以来最大声的一次哀嚎之后，整个唐冢瞬间就变得安静了下来。之后没过多久，唐妙星的手就停止了蠕动，这也就意味着他的生命已经终止。然后张望从地上站了起来，并吩咐让唐秋山替师兄安排一下后事，把唐门布置一下，就在唐门举办个追悼会吧。可这时一旁的唐星却开口说不行，他告诉张望，唐妙星在位期间不但毫无建树，还因自己的一意孤行给唐门带来了重大损失，虽说这两天的行为虽不是有意而为之，却也近乎于背叛唐门，不以罪人论处，已是莫大的宽恕。也就是说，唐妙星没有资格进唐冢，师兄刚刚过去，
唐鑫就说这种话。张望强压着怒火问他这是几个意思。唐鑫告诉张望，我刚才说的话都是妙心师兄的原话，是他吩咐我这么做的。听到唐鑫的解释，张望震惊不已，不过他并不相信唐鑫，于是他就扭头问唐秋山是否确有此事。哭成泪人的唐秋山给予了张望肯定的回复，冷哼一声后，张望吐槽道，师兄呀师兄，你永远都是这么独断。可是唐妙心为什么这么独断呢？那是因为他心系唐门，他为什么选择做九死一生的事情呢？这也仍是为了唐门，虽然他没有先辈做得优秀，但对于唐门的发展，他做出了不可磨灭的贡献。